哟，大家好，我是神龙，欢迎来到变弱小白兔与提线木偶最后一集了。成功到达三楼，也见到了克拉蒂斯的主人，但这个主人不仅有着健忘症，还被人分解，散了整个三楼都是。是谁在这背后做这些事情？这个主人为何又被分解？他是知晓了什么吗？一切的一切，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吧。影片开始前，也请不要忘记按赞、分享、订阅支持哦。这是图形画，图形画。它是要放这里。图形，这里。没错，中了。然后再来应该是那个男人吧。没错，好。然后再来，哦，这边是风景。然后再来存存档，彩绘。Bingo，Yes，Yes，Yes， 没有错啦，好解开啦。这里怎么搞的？到处都是涂涂画画，这些全都是那个人口少年写的吗？恐怕是的。这里到底发生过什么？可以看吗？不行。黑色封面的书，现在找东西齐全了，回去找克拉丽他们吧。是，怎么了？你听见什么声音吗？会不会是错觉？不，我听得见。就从那张桌子下面。请等我一下。不要碰那张桌子。对不起。那里还是不要打开它，不能打开。抱歉。哦，该道歉的是我。回去吧。是。你知道我想干嘛吗？这张桌子下面绝对不能打开，可恶！不！不！他剥夺了我开门的权利！不！我想开了他！你为什么要毁了我作死的乐趣？这开了大概都死了，是不是？可恶，我想作死啊！哦，终于来了，就这本，谢啦。现在虽然有点唐突，变成小白兔啊，能把我身体修好吗？你是人偶师吧？能是能啊。那拜托你了，现在没时间墨迹了，麻烦快点弄好吗？好吧。你这是求人的态度吗？哎，反正我又不是人，随便你怎么说嘛。真的不让玩家作死，难过。好了，能动吗？哦，果然有身体就是好啊，光靠头部太不方便了。话是没错啦，谢啦。不客气，我除了这些也做不了什么。确实是这样子，按照你现在的情况，我可以先揍他一顿吗，里昂主人？别，好了，我不介意啦。啊，对了，忘记自我介绍，我叫克洛德。克洛德·德拉梅托利，无法保持记忆的少年人偶。克洛德·德拉梅托利，请多关照病弱小白兔还有提线木偶。我叫里昂，请多关照。我叫莉莉安奴。哦，那我就兑现诺言，告诉你们这里的情况，请跟我来。哎，这是哪里啊？太大了吧！哦。看起来超赞欸，不知道这边有什么书欸，还蛮好奇这边会有什么书欸。小说，有没有小说？那我说了，会花很多时间，准备好了吗？来吧。那就开始吧。我现在说的有三点，关于这座爱命馆，关于这馆里的人偶，以及关于病弱小白兔。首先第一件事，关于这座爱命馆，病弱小白兔，你对这里了解多少？我对这个名称有所耳闻，但具体不是很了解。
照那人所说，这里应该是很久以前有贵族买了下来，但任何改造施工都会不明原因反复发生事故。所以从祖先莱纳尔德到那人这一辈为止，都把那些做了出来却不够拿去卖的败笔堆在这里，把这里当成了废品仓库。废品啊，原来如此啊，自己单方面的把我们制造出来却还有脸说这种话。算了，也不能说全然不对啦，纠结反倒会让自己更生气。的确，我们是残次品，不会对创造我们的造物主言听计从，拥有自我意识的人哦。更何况像我这样不能维持记忆的，哎呦，这又瞎又冒失，头上还插着发条和齿轮的呆丫头，乱蹦蹦的克拉丽丝。啊，我的风评是不是过分受害了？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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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完全没有，完全就是在形容你啊。是你的错觉，你的错觉。我也不知道他使用了什么标准来定义败笔的，但大部分人偶被做好之后就会沦落到这管理。不过只有一个是成功的例外啊，那就是首代家族莱纳尔德维尔德拉克制作的巅峰作品莉莉安奴克莱蕾。你在说我？不，你并不属于残次品。可是为什么会到这残次品的聚集地来？这与你无关吧？是与我无关啦，但故事有关哦。毕竟这也许是解开谜底的关键啊。少爷，不要刨根问底了吧？如果过于接近核心，说不定又会被删除记忆的。是他记忆是故意被删除掉的吗？被人刻意删除的？哦，有道理，没办法，那我就不问了。你说又，原来你不是有健忘症，是有人消除你的记忆。对，我的好奇心一直都很旺盛，但凡我想知道的事，都会趴个水落石出。到这里来之后也一样，为了打破这个局面，我查了很多东西，也知道了很多事情。因为我知道的太多了，所以被那人盯上，让我除了关于自己之外无法保存记忆，所谓的封口吧。就算记忆被消除，我的好奇心却依然在，每次忘了之后就会到处调查，为了不忘记还记了笔记。不过看来那人是有多不想让别人探究啊，把我记的笔记全部销毁了。既然如此，我干脆用身体来记录，然后就被撕得乱七八糟了，真是绝了。那家伙居然还能消除记忆？对那人来说当然可以啊，所以你们也别莽撞，这里可是那家伙的大本营啊。人形哦，你也知道人形是不是？也不知道那家伙用什么手段攻击，做出什么事来。接着往下说，作为后继者的你，关于过去被贵族买下，想改建的时候总会发生不好的事故，保存人偶师报废作品的地方等等认知。我是这么认知的，而且那家伙根本不让我靠近这里，我也没机会了解。现在几乎已经忘记有这么个地方了。哦，是吗？确实，过去被贵族买下和发生不好的事故都没错啦。你看这个，是关于这里的黑历史。哦，是我很久以前查到的，有些已经裂化，所以有些看不清楚。关于瓷管，18某某年6月，某某夫妻借完婚时所见。0:34有人闯入馆内，次日夫妻被发现于卧房内遇害，死因为头部受钝器所伤引起颅内出血，面部损毁严重，已辨识不出性别。此外夫妻的三个小孩均不知去向。夫妻吗？会不会是他们家的人干的啊？那个李阳他们家的人干的，故意借此想要做一个就是关于那个地方很可怕很危险的消息这样。经过搜查，三个孩子当中有一个人孩子的血迹已在馆内被发现，但之后再无进展，警方仍在持续调查。这期间一直被当作凶宅处理，成为了无人居住的空房，由阿尔丘莎夫妇买下。阿尔丘莎，我好像哪看过这名字，等一下，阿尔丘莎是那个伊莎贝尔的名字吗？深夜2:58，有人闯入馆内。次日，阿尔丘莎夫妇被发现死于卧室之中，死因头部受创导致颅内出血，
阿尔丘沙夫妇也有育有一孩子，这个孩子也失踪了。警方将犯人列为凶杀并绑架的嫌疑，持续调查。结婚啦、啊、结婚真是可能就是输入错了吧。我还想到结婚是什么你知道吗？我刚才想到结婚那是什么，我第一次听到结婚。对啊，阿尔丘沙好像是伊莎贝尔的名字，就是那个在二楼被大卸八块的那一位，好像是吧。所以代表他们都曾经是人，然后被制作成人偶。然后是有人刻意这么做吗？那应该就是主角李阳他们一家的先祖干的咯。该不会其实都是那个你旁边那一位干的吧。作案现场和行凶手段于18某某年如出一辙，但由于距离上一次案发已经超过100年，警方认为是模仿作案。所谓的旧贵族应该指的就是这对阿尔丘沙夫妇了。之后似乎再也没有出现买家，毕竟是实至名归的凶宅嘛。这房子居然发生过这么离奇的凶杀案？没错，而且是完全同样的手笔哦。你看完之后不觉得奇怪吗？确实，案发时间都在深夜，这的确是最容易得手的时间点。而且父母的死因和孩子的失踪也都一致。说起来，这被害者夫妇的姓阿尔丘沙和一楼那个叫伊莎贝尔的人偶是同一个姓，是不是？是不是啊？没有错，这就和第二个问题馆内的人偶联系上咯。我们和你一样，原本也是人。你在一楼遇到的伊莎贝尔阿尔丘沙也是，啊，这是案件中那个被绑架的孩子。所以他们都是人做成的啊。我们原本根本没有这种恶心的球形关节，只是普普通通的人罢了。这馆内所有的人偶应该都一样了，都是被代代维尔德拉克家族绑架肢解，只为了被他们刨去他们自己看中的那些身体部位，然后用那些选中的部位拼制在一起，做出完美的精致人偶。被绑架的都是3到17岁的孩童，他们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制造了不知道多少人偶出来，就为了他们那一点私欲私利啊。之所以能够做出以假乱真的人偶，是因为素材原本就是取自于真正的人啊。这如今的家主，你的父亲也不知道做了多少具人偶了吧？那些原本也都是活生生的人哦。是这样的吗？不过只有一次，我也曾亲眼见过那家伙杀人的光景。那家伙杀了我的母亲，在我只有10岁的时候。性格刻薄的父亲和与之正相反温和的母亲那一天大吵了一架。我从睡梦中醒来，站在房间外面偷看他们的情况。他用极其冷酷无情的眼神看向大声怒斥的母亲，那眼神足以令人毛骨悚然，然后毫不犹豫地用刀杀了他。一直照顾着被病魔纠缠不休的我，温柔的母亲就这样被拿我不当人看的混蛋用他的脏手给杀害了。当我幼小的头脑理解这一切的时候，眼前是一片血红。哇，所以我一直都恨透了他，我就算死也不会继承他的家业，反正医生也说我体弱多病，活不过18岁。直到今天，我一直都想着，反正我都是要死的人了，干脆给母亲报完仇就死了算了。李阳主人，所以代表他的左眼，不对，他的莉莉安奴的右眼是伊莎贝拉吗？伊莎贝尔的眼睛？因为我记得没错，伊莎贝尔他的眼睛右眼是被挡住的，而且他眼睛好像红色，对不对？可能性很高。说起来，那家伙在杀死母亲之后说过，这东西已经没有什么价值了，不过眼睛和头发还挺好看的，拿下来留着用吧。我一直没想明白他留着要做什么，现在明白了，原来是要拿去做人偶啊。所以其实他是那个吧，他跟阿雅那个德雷比斯家族是有什么关系啊？到底在他眼里，母亲不过就是做人偶的材料罢了。病毒小白兔，现在可没有功夫让你意志消沉，抬起头来。如果今天你对他不作为，明天你就会继续步上他后尘，你甘心吗？我怎么会甘心？我活到今天就是为了阻止他。抱歉打断你了，
继续说吧，克洛德。哦，好，接着说刚才那些凶杀案，就是这管理的人偶干的。这管理主要有三种人偶，能动且能说话，只能动的和不能动的。哦，顺便，我们属于第一种可动可说话的那一类。而作案的就是能动能说话和只能动的人偶。我们人偶的愿望就是从里解放，杀死病弱小白兔，或者让他当不上家主。而可以说，病弱小白兔是必然会来到这管理来的。反复发生意外的凶事，就是为了达成这个目的。人偶必须保住病弱小白兔必然会到来的这栋房子所采取的手段。担心这栋房子万一被拆毁，愿望就再也难以实现，所以人偶们恐慌之下做出了那些暴行了。哦，原来如此。然后第三点，关于病弱小白兔，这些人偶出于讽刺，都管维尔德拉克家下任家主成为病弱小白兔，这个你知道吗？刚才听克拉丽斯说过，那就简单多了，干得不错，克拉丽斯。嘿嘿，谢谢您的夸奖。那这病弱小白兔就是在维尔德拉克下任家主18岁生日时举行的成年礼上，如果拒绝继承家业，就会被关在这里。哦，拒绝的话才会被关来这里嘛，所以代表历代已经很多人拒绝了。你刚才也说了，不愿意继承家业，所以就到这里来，对吧？我说不愿意继承，他就操控人偶攻击我，等我醒来就在这了。果然那样就证实了，在你之前的病弱小白兔，也就是你的父亲，也曾到过这里，以病弱小白兔的身份。也就是说，他也曾经不肯继承。对，在你父亲还是病弱小白兔的时候，曾经见过他。他那时的性格非常正直，就像你一样，顽强的拒绝继承主业。那为什么还会变成现在这样子？附身吗？会不会是第一代家主呢？不是第一代家主，就是那一个创造出最完美作品的那一位，我忘记他名字了。哎，他们名字好难记哦。这就是问题所在。这具位置已经不知道来了多少届的病弱小白兔了。无一例外，在这里某一层失去音讯之后，就变得跟他现在一样，跟换了个人似的再次出现。换了个人，不过换了个人似的之后，无论哪一个，全都一个样啊。开始变成对人偶异常执着，且对于下一任家主特别严苛强势。是的，他也是这样的性格。我推测，会不会有人对病弱小白兔夺舍了呢？利用他们的身体以达成某种目的，就好像在操纵等身大的提线木偶一样。所以他既是病弱小白兔，也是提线木偶嘛？啊，也许你应该对付的人并不是你的父亲，而是另有其人哦。那也许他应该回想一下他那时候失去记忆那段那个时候吧。对于这件事，你有什么看法？作为这里最古老的人偶，最高杰作莉莉安奴。你知道些什么吗，莉莉安奴？不能说吗？那是莉莉安奴，我在。你现在不说也不必强求，什么时候能告诉我们了你就说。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难言之隐，而且你隐瞒也肯定是为了保护我吧，所以我不会逼你的。哇，你要再用这样的含情脉脉的病弱眼神看着那一个强势人偶吗？你们这个完全对调了吧？传说中的总兽脸是公就是你嘛？不对，你脸一点都不公。也许我体弱多病，很无知，不值得依靠。那如果你哪天觉得承受不住，不想扛下去了，我很乐意帮你分担。就像你保护我那样，我也想保护你。你这算是另类告白吧，李阳主人。对不起，谢谢您。好了好了，我知道你有苦衷，你也不容易啊。不会。我知道就这么多，再往后就不清楚，属于未知的领域。哪里，谢谢你告诉我这么多。如果不是听了你的话，我连该对付的目标都认不清。不必客气，因为我从你身上感受到你和其他病弱小白兔不一样的地方，就想在你身上赌一把。里昂还有莉莉安努，这是我们的心愿。希望你们能将这愚蠢的循环连锁，这疯狂的故事就在今天画下句号。我渴望着故事能够结局啦，无论是什么样的故事，总会有结束的一天。即使是让生锈的齿轮强行运转，也早就编不出什么正常的故事了。总会有某个行为引导这个故事走向结局。病弱小白兔，不，李阳，
我相信你一定能做到。我们会在这一层探索馆内人偶们的动向，虽然杯水车薪，但我们会尽量减少他们对你们的阻碍。有什么新情况再沟通吧，靠你了，里昂、莉迪安奴。祝你们马到成功，下次再会。好，谢谢你们，克洛德、克拉丽斯，你们也要多加小心。嗯，好的，我们走吧，莉昂主人。好，真有意思。接下来就是四楼了。嗯，现在我们越来越接近楼顶了，我们一定能离开这里的。嗯，我觉得和你一起似乎能一直所向披靡的走下去呢。废话，开玩笑，它代表什么你知道吗？代表这馆内最强武力耶。我也是，和您在一起，无论到什么地方做什么我都能面对。走吧，莉迪安努。是。对，这边还有后续吗？有，假意与真心的镜中对峙，一切皆有对称的世界。近吗？所以其实他们一家该不会都这样吧？我一直在找，找了很久很久，都找不到，找不到啊！都哪里去了呢？到底去哪了呢？我珍贵的宝物，我重要的珍宝。你听，你听那天的故事，你听，你听那天的夜晚，来了一个可怕的人，一个可怕的人来了。那个人把我的宝贝抢走了。那个人抢走了我的宝物，绝不饶恕，不可饶恕。所以从那天起，我们一直都在找。所以从那天起，我俩一直都在游荡，祈求神明，求求您了，请把我们的宝物还回来，还回来吧，请把我们的宝物还给我们，拜托了，拜托了，求求了，求求了，拜托了，拜托了，把宝物还给我们。还给我们，还给我们，还给我们！杀手里昂吗？还给我们。嗯，好痛！诶，我刚才晕过去了。所以你怎么上去的都不知道吗？这是哪？一片漆黑，什么也看不见。我应该是和莉迪安娜上四楼的楼梯，然后……对了，莉迪安娜，莉迪安奴啊，讲错了，莉迪安奴。你在吗，莉迪安奴？我一直在讲安娜，切，不在，走散呢？不过就是一起上个楼，这么短的时间就会走散，真的很黑，什么都看不见，想找他也没法找。哦，讲完就出现一面镜子啊，这完全就是个妖术啊！那是镜子，怎么会放在这里？很普通的镜子啊。哦。哇，吓我一跳，能不能别这么大惊小怪啦、啊、诶，他们两个眼睛不一样诶，镜子里的我在说话。哈哈，看到镜子里的自己说话吓傻啦、啊。你是我吗？嗯，我就是你啊，不过我还不是你。什么意思？嘿嘿，你不懂也没关系，反正你迟早都是我的。哎，别这么激动，我以为手滑把你弄死了怎么办？乖乖待着别动啊！不要，很难受对吧？哦，不好意思，可惜这是我变成你必须经历的痛苦，你忍忍吧。哎呀，真想早点变成你，一旦变成了你，我的夙愿终于能实现了。你很特别，里昂·维尔德拉克啊。今晚你就会成我毕生的杰作。那个镜子吗？反面吗？这里是哪？诶，我晕过去了。我刚才和里昂主人一起上四楼，然后……对了，里昂主人，里昂主人，您在吗？里昂主人，没反应，不在附近。不会吧？难道走散了？就在我晕过去的时候。该死，怎么能让他一个人？怎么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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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也出现镜子，镜子居然凭空冒出一面镜子，有陷阱，什么特别都没有，就只是一面镜子。晚上好，我自己，你还好吗？他眼睛好漂亮哦，紫色的。啊，什么？诶，吓到你了吗？也难怪了，毕竟镜子里的自己忽然自己动了。我自己。对，我就是你，你自然也就是我啊。你的样子，
你难道忘了吗？那天发生的事，还有你犯下的过错，你不会全都忘了一干二净吧？我才没忘，我没忘，我怎么可能会忘？就是说嘛，我也一直都记着呢，一切的起因都在那一天呢、啊。我等这一天可是等了好久好久好久啦，不过等的可不止我一个呢。瞧，看在你身后，我身后，哈哈，抓到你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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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终于找到了宝物，终于找到了宝物。怎么会这样？不该是，哈哈哈，哈哈哈，为什么？艾莲娜和提奥会在这里等你很久了呢，莉莉安努克莱雷，我们一直在找你哦，莉莉安努克莱雷。他们是第一对夫妻吗？第一对夫妻的小孩吗？可是有三个呢，有三个，那怎么会有两个不见？有三个都不见，其中有发现一个小孩的血。我和我的珍贵的心爱的不会的唯一的姐姐，所以她是第一个小孩，就是第一个家庭的小孩，然后三个当中唯一的背叛者嘛。他是他杀掉了他的两个双胞胎兄妹，然后他有父母嘛，他的罪孽。完啦，上部结束啦，上部结束啦。我觉得可能性很大哎、欸。那他是为了什么要这么做呢？这倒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感谢玩到这，下部预计2021年发布，敬请期待两位主角的故事结局，没问题啦。我好期待哦、喔，我觉得故事还不错。他的故事其实蛮有趣的，就是感觉好像一切都安排好给你看，可是就是好像都展现给你看，然后一点秘密都没有，可是实际上一波又有一波，一波又有一波，这样子还蛮有趣的。